感谢上帝，让我们在今天晚上，星期一晚上，好，我们有机会来这里上课来在这里有一个小组，小组的时间我们可以彼此的分享感谢上帝今天让我们可以有一起我觉得我很少有切水果的经验，今天特地切着芒果，然后我们一起有一点点的时间团契，我也觉得很开心对，我也去洗那个网的时候，觉得蛮开心你们开心吗？开心的。好，这个蛮难的。感谢主我是觉得说我们就是一个教会，就是一个整个一个家我就想到以前我来教会的时候，也是有一对夫妻很关心我们几个兄弟姐妹，带我们到他的家吃饭，带我们到他家吃很好吃的菜，然后又带我们打冰棒。其实不是那个东西是那个背后要表达的那份的爱和关怀，你明白我的意思吗？好，那在我们人生当中，我们就是要有一些的经历就感受到上帝的爱。那上帝的爱就是透过人来表达，对不对？是像咱就是爱认识上帝的爱疼心，对吧？上帝满满的疼心好，我们开始的时候来先唱一首诗歌。我们来唱第二首第二。你还记得我们的第二首歌是我们昨天有唱的，亲爱什么？主耶稣。亲爱的主耶稣。第二首。是唱咱来唱西瓜子，西瓜子曲子。对，三件题1、2、3、4，对你来讲找1名，找10亿，下面你找10亿，10亿，你看你找得到吗？10亿。现在有主耶稣。10亿，对吧 ？OK， 然后看第二首，第二首在哪里？对，很好，我们来学唱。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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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主耶稣，我爱你，我爱你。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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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主耶稣，我爱你，我爱你，我爱你从那早晨直到黄昏，我爱你从那高山直到溪水旁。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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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的耶稣，我爱你，我爱你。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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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的耶稣，我爱你，我爱你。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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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的耶稣，我爱你，我爱你，我爱你从那早晨直到黄昏，我爱你从那高山直到溪水旁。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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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的耶稣，我爱你，我爱你。OK 吗？ OK。这首诗歌说什么？耶稣是亲爱的。那首先我们要了解天地万物当中，我们到底是谁造的？还是猴子变的？人造，上帝造的还是猴子变的？上帝造。上帝造的。那这位上帝呢，是独一的，但是有3位格，好像一个家，就是圣父，然后圣子、圣灵。圣父、圣子、圣灵，他们是同等的神。是像上帝创造咱人，都是咱人是猴子变来的，咱是猴子变来为上帝创造的。是像你甲传道讲，你是上帝创造的，都是猴子变过来的。
是像来甲传道讲，你是上帝创造的，都是好事变来的。你是上帝创造的，都是好事变来的。好事变来的 ，OK。是像顶摆咱读册可能是讲好事变来的，其实真正应该是安怎创造的啊？是像上摆看册册甲传道讲。咱是上帝创造的，对无？你讲真正呢？真正，因为咱人是上帝创造，这是安尼甲咱讲的，圣经甲咱讲，OK？圣经甲咱讲，对无？上帝创造这世界，对无？上帝创造咱这世界，好无？上帝创造你有听心无？伊听心是真大，这礼拜吧，礼拜是真重要啦，来了解你真正爱买信仰书。我若去叫我爸甲食面啊，叫我爸买。猪啊，叫我爸甲食面啊。老师叫他过来这边吃面。你说他没来，他会给他来。我无啊，我来呀。无啦，意思是讲可能爱你地铁嘛，所以要传来，对吗？他跟你讲吗？他因为他也是答应我说会带全部人来。如果伊袂啊，我袂再来。不要紧，主任才可以安排哈。OK， 是像，我讲这礼拜啊，这两礼拜吼，这时间真重要，你要了解讲做物件要爱信仰说，好无？因为你6月30号爱受洗对无？真像先摆看册先甲传道讲话哈。咱人6月30号爱受洗对无？咱爱了解清楚，做物件信仰说，对无？因为咱莫糊里糊涂，你知咩叫糊里糊涂啊？糊里糊涂。你爱做糊里糊涂买？你爱清清楚楚对吧？OK， 咱在问你家己啦，做物件我爱信仰说基督，对吧？安尼你问你一个问题，是像你做物件爱信仰说，咱爱了解，好无？咱一点一点了解，好无？今日无了解，袂当受洗啦，明白啊？大家要了解，今日未了解，咱能够较别个受洗，会使无？咱来了解，我爱给你考试，会使无？其实也是讲受洗爱安尼麻烦，其实受洗就是你真正信仰说就是了，但是因为诸如的这世界就是讲咱爱了解清楚，安尼假如受洗了嘞，你考艺术，对吧？能可以懂我的意思吗？如果你不清楚你的信仰，我就暂时放慢你们受洗的日期，可以吗？我的重点是什么？我是不要你们随便就受洗，实实在在我要信耶稣才要受洗嘛，对不对？对。如果不清不楚就慢一点点，那我再努力都几个月给你努力，好不好啊？好，是像传道甲你解释明白，你也甲我讲，做咩都爱信靠主耶稣，传道网络甲你安排甲你受洗，好不好？大概我10个人的当中我现在觉得最有机会受洗的就是你们2个。但是如果你们还是有一些地方没有办法，重要的啦，我不是说全部，重要的都不明白，那样可能要慢一点点。那是为了什么？不要糊里糊涂。你说我受洗再来明白，那个如果最基本的，好像刚才我问我新参，为什么你要信耶稣？他说不知道。这样不知道还要受洗，那就有点奇怪了，对吧？有奇怪啊，因为我都无未明白，做咩叫爱信耶稣，我就受洗，安尼不是真奇怪？有理由无？但是咱会知，咱有一个心就真好，对吧？只不过我这样做，你会明白吗？你这社会这么多年，你就明白说，我们不是随随便便，对不对？好，很好。那我们来祷告，我们来祈祷，大家人都跪下祈祷，好不好？是像你参加这个受洗前的课程你大家爱会晓祈祷，因为你爱甲上帝讲话，对无？如果我爱做基督徒，我爱做上帝的囡仔，对无？但是你就袂晓甲上帝来祈祷，都有奇怪，对无？你会甲你的爸讲话袂？你甲你妈讲话无？你当然会晓讲嘛，对无？
无理由讲拢是阿的囝，你袂讲话嘛，对无？咱若信靠上帝，你会晓讲讲话，好无？袂当讲传道讲一句嘛，就讲一句，你平常就会祈祷啦，对无？所以咧，咱若逐日会晓祈祷啦，好无？简单诶，我意思讲你逐日爱真会晓，你上少都会简单。意思是讲你真正爱信靠耶稣。传道安尼要求，其实是爱帮助你讲吼，我实实在在是因是来信靠主耶稣，我无做安怎？我目睭受死，对无？好无好啊？好哈，来，咱请德茂哥哈，好无？来开始祈祷，好无？现在的态度已经关起来手插着。现在的态度，我非常高兴的今天来到这个聚会，是，所以谢谢关传道的讲及指导跟说明，非常的喜欢，赞主，感谢主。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奉耶稣基督的名求的，阿门。是像他是祈祷了，你祈禱甲人講話，甲人講話，無，是像你祈禱是甲人講話，某個年代幫我跟來。现在的上帝，现在的上帝，今仔日安排非常欢喜，感谢关传道的决定，非常欢喜。祈禱是奉靠主耶穌。阿門。咱普通甲人講話，就是安尼普通講話，對吧？而且新超佫真濟話愛甲傳道講嘛，對吧？逐工我去着，你去着話，你就真歡喜嘛吼，你就講傳道，咩事，人問我，你明白神像講嘛？我講我愈來愈明白神像愛表達的意思啦。意思是講咱的關係愈來愈近嘛，對無？咱愈來愈明白，對無？你會較明白傳道無？傳道愈較明白你，對無？咱的關係就愈來愈好，對無？你會想我無？我會想你嘛，對無？咱的關係就安怎真好嘛，對無？安尼意思是安尼咧？意思是講你靠着我，你會甲我講話袂對？你甲我講話，你唔會講是德茂哥安怎甲傳道講話？你袂安尼款講咧，對無？你愛想講着安尼，你就講安尼，對無？咱總有一個天上天頂的阿爸，叫上帝。你甲伊講話，有講傳道愛講安尼哦。親像你有安尼話愛甲天父上帝講無？你會甲伊講無？你會安怎講？你會講親愛天父，我對你真歡喜，對無？無，而且伊是講你普通傳道無教你，你不家己會曉無？無法度吼。無法度。但是你茫會使講嘛。上帝看袂着，但是伊是有傳着。你驚就你愛你叫啊嘛。你驚，你心中真驚就你安怎？你愛祈禱，好無？親愛天父，你幫助我啦，幫助我。安尼祈禱是奉靠耶穌的名，對無？你歡喜，你講親愛天父，我真歡喜，感謝上帝，對無？結果你安尼款祈禱，就講你甲天父關係愈來愈安怎？愈來愈好嘛，對無？結果我甲你的關係好，你看到我，你就甲我講話，對無？結果我甲你的關係袂好，我看到你就無甲你講話，對無？你甲上帝關係好無好？好無好？好，你就愛時常甲上帝講話，好無好？德茂哥不是談看看，你不是時常甲上帝講話，好無？好。咱若無祈禱，咱無讀聖經，咱就無法度講吼，咱若會明白講，咱不袂當行為真安怎？真成熟的成熟哈。是熟悉的。熟悉的，袂當無法度比較真熟悉的基督徒，袂當比較真了解基督信仰的基督徒，對無？你愛進步嘛，對無？進步就是愛有一愛鼓勵，吼，對無？愛有鼓勵的時間，咱上鼓勵就是愛咱信靠上帝，對
对无？爱一步甲一步来，对无？啊，刚才我去到即种法度，讲，真济人一直讲爱信耶稣，你甲我讲爱受洗，其实我叫伊去做礼拜，伊就无咩想来做礼拜咧。刚才我就无应酬我咧，啊，你我就法度，安尼看前面就袂无啱，无对啊。安尼就前面可能伊还袂准备真正信靠耶稣，伊个还袂准备真正信靠耶稣，安尼就还袂准备爱受洗。受洗是讲我真正爱信耶稣。我就受洗，对吧？是不是啊？啊，安尼看一摆的决定就是讲永远的，来主耶稣就好啦。就讲我主信靠耶稣，后摆我去到阿咪所在，我就信耶稣，对吧？后摆关窗就对走掉了，对吧？对去马来西亚了，我因为是信靠上帝，是信靠关窗的，我就继续来高等做礼拜信耶稣。对无？对。啊，就算我无咩会说即个新的传道，就算我甲伊关系无甲像甲关传道安尼好，我搁是共款来做礼拜。做咩啊？因我是看人，我是看嘛，我是看上帝，对无？对。有可能吗？人一个人甲一个人是无共款，对无？对。但是我甲你甲就好，对无？对。可能别人你甲传道的关系无甲像甲我安尼关系，但是你袂因为你无甲我安尼关系，你就安怎？你就离开上帝，你袂嘛？如果是爱。因为你信靠是主耶稣嘛，我甲你解释安尼做，就是爱你来认识甲信靠主耶稣嘛。因为主耶稣嘛做可靠，对吧？对。人都无可靠嘛，人就是会过去嘛，但是上帝是袂过去，对吧？对。咱做咩个爱做基督徒咧？做咩个爱做基督徒咧？我做咩个爱做信耶稣咧？做咩个爱信耶稣咧？啊，咱有一个有理由的喎。啊，是像是有理由的喎。咱人基督徒，你个是基督徒，你袂信耶稣，我不信耶稣，咱是一个家庭的人，是毋是一个家庭啊？是像咱是一个家庭，一个家庭，啊，一个家庭，啊，所以咱人要了解讲吼，信耶稣基督徒啊，教会就是一个家庭，一个家庭，一个家庭，什么意思是一个家庭？有爸爸妈妈，有阿兄有阿弟。有小妹阿姊，啊啦，我是讲一个家庭，啊，普通有阿兄的，这是一个家庭，一个家庭甲一个家庭的无同款啦吼，无同款。但是普通来讲，咱人就是讲一个家庭，咱就安怎？就较大汉人，较细汉人。大汉的扮做细汉的，细汉的爱听大汉人话，对无？这是一个家庭，对无？咱人来一个教堂，教堂甲啥物？信耶稣人敢一家人，对无？对无？你讲到咱人敢像一家人哦，有淡薄敢像一家人，你看无？怎么个那个感觉？我们好像一家人，咱敢是一家人嘛，对无？咱就是都是上帝的囡仔，对无？你是上帝的囡仔，对无？我是上帝的囡仔，对无？德茂哥不是上帝的囡仔，安尼囡仔甲囡仔做伙就是安尼。就是上帝兄弟嘛，对吧？兄弟嘛，咱就是兄弟嘛。你是囡仔，上帝囡仔，我是上帝囡仔，你是上帝囡仔，咱人都安怎？咱人就做伙同款，都是做一家人啊，一个家庭的人，好不好啊？好。安尼看了解就讲吼，经圣经安尼看解释啦。伊讲，安尼咱人就会是外口人，得到一边。是讲咱头就会是外口的人，咱是安尼，咱是厝的人哦，咱也是来这边做客人，你要安尼做客人哦，做客人安怎讲啊？客人，咱也是客人对，就这边，把它放一下。做人客，咱也是做人客，咱认信靠主耶稣的人，咱做伙就是做物件，咱都是一家人，我们都是一家人，对吧？咱就是兄弟，咱就是姊妹。咱甲所有信靠上帝人、圣徒呢，都是做伙同一个国的人。阿咪国，上帝国。你是阿咪明白阿咪叫上帝国哦。上帝国就讲这所在呢，咱逐个人都听上帝话，就是上帝国。你信靠主耶稣对吧？我信靠主耶稣对吧？德茂哥信靠主耶稣对吧？上帝的国都伫你心中。上帝的国就伫你心中，上帝的国就伫我心中。阿咪是主耶稣伫你心中，对吧？你听卖话，咱听主耶稣话，对吧？你听主耶稣话，你的心就是
上帝国。加上这个国家是啥物国？这个中华民国，对吧？中华民国，咱那就中华民国的法律，对吧？有法律无？是不是法律啊？有。是啥？你看他法律啊，法律啊。对。是哦。啊，这个法律来讲吼，咱就是来听这个这个国家的话，对吧？对。因为这是中华民国，对吧？对。这台湾中华民国，这所在叫啥物啊？嘉义，对吧？这地方叫啥物啊？嘉义市啊。这嘉义市这地方叫什么？什么地方呢？叫做大雅路。大雅路的所在，对吧？这地方就是中华民国，对吧？所以咱人做阿咪啊，都要根据呢中华民国的法律，对吧？结果咱人阿咪人无听话，咱就要给立起来，对吧？因为这国家有国家的法律，对吧？咱即轮听上帝的话，因为咱人是上帝国的人，对吧？是上帝厝的人，对吧？所以各位亲爱的弟兄兄弟，有5点真重要的经历哈，经历爱给你解释，就从这经文的当中，以弗所书2章19节，这经文的当中，哈，对吧？这经文的当中，爱来给你了解，给你解释5点真重要的道理。头一点是啥物啊？头一点就是讲教会，这是啥物地方啊？教会安怎讲？教会安怎讲啊？教会，亲像安怎讲？教会，你明白安尼讲教会啊？这所在啥物啊？教会对无？教会啊，教会有一个意思啥物啊？基督徒都是教会啦，你是教会咯，我是教会咯，你是教会咯。奇怪，教会是讲一个建筑是教会咩？无单单是讲一个建筑是教会，你本身就是教会，我本身就是教会，你本是教会，咱就是教会的一部分，对无？真像，教会就是基督徒，真正信靠主耶稣基督的人，伊就是教会啦。哇，无简单哦！意思是啥物讲？因为你有信靠主耶稣，你就是上帝厝的一部分啦。所以。教会是啥物？教会是一个厝啊，是个家，是一个家庭啊，对吧？所以咱人爱来想，教会是个什么？家庭。明白那个家庭啊？厝内面外面，家庭你明白啊？对，这有些家庭。所以第一点呢，你要写家庭。是像我互你看这个答案，明白吗？你看。